这长安可真热闹，比咱草原可有趣多了。你所看见的不一定是事实，这眼前的繁盛未必能长久。孤身独行，快意临交，红尘三两颗，而后数无间勿扰我。侍卫周子舒觐见。阿什勒部的使者突然不请自来，如今已经到了长安。首领，陛下命您亲自动手。有意思。落座如烟无尽火，幻往事缠长过。临桌有颗心，参见孙克勤。孙克勤今日为何来了兴致？亲自入城，验一验他们的身世。不过倒是后来入城那小子还算机灵，不知什么来头。你的放肆杀人去怒我，我的放肆如大雨滂沱。难道后天周子舒恭送你大人上路。呼应命相搏，你的放肆先锋起云。秦王府遇刺，看来此人不简单啊。废话，看来我们与他要成为朋友。朋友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想骗姑娘酒喝，回来。多少钱？我给你。放人！滚！走！要去哪？原来是你，看破我的意图。这人到底想干什么？又见面了，阴魂不散的。不行，何事这么开心？有吗？难特级可是难得一笑的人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大晚上的怎么又不睡觉啊？你不也是一样吗？过两天可是有场大战等着咱俩。这样，孙，你是草原一等一的勇士，百发百中的呀。我心情不好，你可别输不起啊。你到底是谁？想要知道，得先赢。懂了。关键时刻以退为进，扮猪吃老虎。善恶抽丝剥茧，总会有破局的一天。不去死，宁可肆意妄为的活十天，也不违逆本性的活十年。有意思。刚才接到消息，土喀逊和伊布坎带着一个中原人往朔州城方向去了。我们要尽快行军，必须赶在他们犯蠢之前赶到。你说我们两个男人在这里看月，不别扭。这么好的夜色，何必去？周原的月亮有什么好？草原的夜色才算。有没有想过去草原？